九天之雷由我响，闪电之光由我发，堂堂巨炮滚动风沙，铁胆钢筋保我中华。1949年10月，金门沙滩上的炮火逐渐远去，海水已被鲜血染成了赤红色，而那些原本因红星闪闪的士兵却如无头苍蝇般到处乱窜，最终几乎都沦为了俘虏。你动摇了，制弹员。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是古宁头大捷，此役是国共内战中中共的首次战略性失败，其登岛的3个团近10000名士兵几乎全军覆没，战役结果对两岸都产生了深远的历史影响。为了方便，以下我将称交战的双方为国军和共军。1949年10月，对于中共来说，天下大局已定，红太阳已经在天安门城楼升起，渡江之后的共军更是势如破竹，克上海，收武汉，很快就将兵锋推到了东南沿海。国军汤恩伯残部30000余人退守厦门，原本打算据海御敌，背水一战，但也仅仅抵抗了3天，便被纳入囊中。对于小小的金门，那更是势在必得。金门诸岛总共13个岛屿，其中作为主岛的大金门岛距离厦门仅10公里，岛长20公里，宽14公里，面积约150平方公里。岛内地形东部山高岸陡，不易攀登，西部则较为平坦，尤其是西北角古宁头一带为黄白色沙子硬滩，礁石不多，是乃大规模两栖登陆的理想地点。因此国军守军在登陆地段加修了野战工事，铺设了障碍物，但因时间紧迫，并没能实现全面的要塞化。大小金门原有李良龙第24军团全部、青年军第201师以及第12兵团118师防守，共约20000人。厦门岛丢失后，蒋介石又陆续将胡琏第12兵团的第18军、19军征防金门。至战役打响前，金门守军的总兵力已经达到40000余人。然国军番号虽多，但大都建制不全，战力惨破。比如岛上唯一的坦克部队战车第3团第一营，只有2个战车连，区区21辆坦克。且当时国军指挥层判断距离厦门最近的小金门最有可能最先遭到攻击，因而屯兵2万，大金门岛西北部能够直接接战的兵力只有约10000人。共军这边，其原本的作战方案是今夏并取，但是由于船只严重不足，只能改为先进后下，这在客观上给了国军少许调整部署的时间，而具体的作战任务自然落在了当时正在以摧枯拉朽之势南下的叶飞的头上。叶飞是中国人民解放军开国上将之一，也是唯一一个由海外归国的高级将领。他生于菲律宾吕宋岛的一个华侨商人家庭，因此他有个菲律宾名字叫做西斯托迪翁哥。10月15日攻克厦门之后，叶飞决定以第28、第29军各一部共6个团的兵力担任攻取大金门的任务。进攻分为2个梯队，第一梯队由24团、251团和253团组成，定于24日凌晨在龙口和古林头一带登陆，随后兵分三路，其中负责东路的24团善后去迅速攻占双乳山，将哑铃状的大金门岛切成2半，防止东部的国军增援。而251团和253团则直扑金门县城，其中253团担任主攻，拿下县城后，第二梯队应该已经到达，随后便可集中优势兵力围歼金门东部的国军。总结起来就是霸气横溢的24个字：火力压制，多点登陆，一触识破，四面开花，隔绝阻塞，各个击破。整场作战行动预计3天内结束。以旁人的视角来看，一场数万人的两栖登陆作战，只需花费3天的时间，或许有些太乐观了。不过，对于统领全局的叶飞而言，3天可能已经算是给国军面子了。他的第十兵团自8月份由上海南下，仅仅2个月便攻占福州、平潭岛等地。再加上前面说了，厦门战役同样也是3天结束，因此对于气势高昂的叶飞一部来说，只要能在沙滩上登陆，敌军必然一触即溃，我军只需武装游行，接受降兵和装备即可。因此登陆的士兵只携带了1天的补养，作为助攻的251团更是啥都没带，准备在金门县城吃午饭，还有一些船只甚至装上了领导的办公桌椅，以便供新政权使用。但是这个雄心勃勃的计划还没开始就遇到了老问题，船只严重不足。由于国军撤退时已将沿海大部分船只破坏，28军征集到的船仅能装载1个营的兵力，于是其不得不将进攻的时间由20日推迟至24日。第十兵团司令部一方面催其加紧准备，一方面要求集中各军所有船只以保障攻金作战。有了船，还有会开船的人，所以便从福建各地以重金招募船工。
这里的重金是字面意思，据说最高是每人3两黄金外加鸦片。而仅仅是这几天的时间，岛上的守备兵力悄然发生了变化。前面提到的胡琏第12兵团由潮州汕头开始船运，至21日已经陆续抵达金门，但叶飞所部信心满满，并未引起重视，故攻势照常展开。24日晚8时许，9000余名共军官兵分别搭乘300条战船，兵分三路，趁着夜色向金门岛进发。这里如果大家做一个简单的除法，9000除以300，可能会得出每艘船搭载30人的答案。但实际上没有这么简单，由于是临时征调的民船，船队中的船只大小和性能有着天差地别。比如有约20吨的大型漕运帆船，在甲板蹲满沙包掩体的情况下，依然可运载半个连的兵力，而很多小型的扇板却只能搭载一个班，甚至某些竹排基本上就是一捆竹筒架上机枪，靠3人一组人力划水而来。而好巧不巧，船行不久，海面便刮起了3-4级的东北风，并且强征来的船工大多来自于福州、泉州等地，对金门附近的航道不甚熟悉，最终导致各团船队失去联络，只能朝着目标各自航行。就这样，进攻船队在这窄窄的海峡上硬是折腾了4-5个小时。船上士兵大多来自于北方，不安水性，在颠簸的船舱中几乎连5脏6腑都要吐了出来，这在很大程度上影响了接下来的战斗力。两栖登陆不比的陆上作战，对时间、阵型和协调的要求很高。在5年前的诺曼底，即便盟军拥有压倒性的海空优势，但依旧为 D-Day 谋划了半年之久。反观共军此事明显准备仓促，未战便先试一番。不过共军倒也并非全无优势，10月24到25日正是金门全年中潮水最高的日子，国军在海滩上设置的巨马和铁丝网几乎被水淹了一半，为其省去了很多工兵作业的环节。凌晨2点，属于第一线的青年军201师士兵发现海面有些许黑影正在泅渡上岸，遂立刻鸣枪示警。201师看见的敌军正是共军244团的先锋突击队，共军见已被发现，遂呼叫后方火炮对岸上国军进行压制。随着火光映红夜空，古宁头战役正式打响。虽然因涨潮而越过了一些防御工事，但共军的主攻团登陆后仍旧被国军设置的品质型碉堡钉在空旷的滩头，且于缺少攻坚武器，只得令士兵身绑炸药包爬到碉堡附近与之同归于尽。可滩头不比的旱地，海浪翻滚着各种呕吐物，泥沙吸住了本就疲惫不堪的脚步，因而僵持许久但未能突破。不过此时共军的人数越来越多，或许只要再积攒一波力量便可压垮国军的防线。但就在这关键时刻，只见远处突然火光一闪，一股扭转战局的力量登场了。前面提到，金门的守军新增了一个战车部队，即未满员的战车第三团第一营。该营仅装备21辆战车，并且就连这点家伙也是临时拼凑而来。此前国军的装甲部队早已在3大战役中损耗殆尽，只得想办法重建。二战结束后，北军在菲律宾、关岛和冲绳等地留下了许多坦克，由于运回国的费用太高，且缺乏用武之地，故大多被拆掉武装和通信系统，任其自然报废。于是时任国军装甲司令部参谋长的蒋纬国就和美方交涉，以低价购买这些废弃战车并运往上海，而各重建的战车营自行就地取材，寻找堪用的车辆零件加以整修组装。 M5 斯托亚特是美军在1942年开始装备的轻型坦克，全车重 14.7 吨，正面装甲厚度仅51毫米，主武器仅为一门37毫米的 M6 战车炮，由于性能羸弱，在二战中基本也只做侦察之用，到49年时更是早已落后于时代。但在敌方缺乏反坦克武器的情况下，其轻巧灵活的优势得以充分发挥，可以快速移动填补防线缺口。37毫米的小水管对付装甲那是老痒痒，可凭借高达25分钟的射速对付步兵等软目标却是专业对口。战车第三团第一营抵达金门后，深知责任重大，故经常与步兵单位进行协同演训。10月24日这天，第三排第一连的3辆轻型坦克便由连部出发，停至金门西部的海岸参加演习。该排的排长是杨展中尉，同时他也是66号坦克的车长，其余成员还包括驾驶员杨在坤上士、副驾驶曾少林上兵和炮手熊振球上士。演习至黄昏时，66号坦克因机械故障抛锚在龙口附近，毕竟是报废车在利用，要求不能太高，一时抢修无效，天色又逐渐暗了下来。连长便命令第一排的3辆坦克留在原地继续抢修，其他车辆和人员则返回连部。
士兵就这么修啊修，一直修到了半夜，眼见66号坦克修复无望，排长杨展便返回连部寻求帮助，返程时顺便烧毁了一些饭菜，准备让全排士兵吃完后再继续修理。就这样，301排吹着海风吃着剩菜，突然海滩的方向传来数声枪响，紧接着2发信号弹腾空而起，这是共军来犯的信号。此时处于最前线的青年军201师已经与共军交上了火，见此情形，排长杨展明白共军的炮火很可能即将来袭，于是命令士兵立刻放下手头一切活动，进入坦克准备战斗，并且将无故障的64、65号坦克部署到66号坦克左右两边，对着海滩形成一列横队，以最大化发挥火力优势。不多时，一部分共军趁着夜色摸到了201师防线的后方，逐渐逼近了战车排的位置。排长随即命令炮手熊振球开炮射击，想以炮火作为观测照明，查看黑夜中前方的情况。66号车虽然抛锚，但不影响火炮激发，于是熊振球脚踩踏板，砰的一声，一枚穿甲弹脱膛而出。其实这里本来应该换高爆弹的，但时间紧迫，已经顾不上那么多了。不过怎料这枚仓促激发的炮弹竟然打中了共军弹药船的桅杆，高热的炮弹点燃了涂有油纸的船帆，起火的船帆又引爆了堆砌在甲板的弹药，加上海风的助力，火势很快就蔓延到了其他的帆船，瞬间海面上火光连成一片，犹如一颗巨大的照明弹。看清状况后，杨展马上要求坦克排全速开火，于是三辆斯图亚特凭借着37毫米炮和车载机枪形成了一个扇形火力网，不断地收割着敌军的人头。其实啊，共军已经提前获知了国军战车部队增援的消息，但却认为这些铁家伙只是残兵败将，不足为惧，故而没有认真准备反坦克作战。其登陆部队确实携带了打坦克的火箭筒，但当时的火箭筒分为前筒、后筒和火箭弹三部分，需要三人配合才能发射。出发时由于组织混乱，竟将前后筒与火箭弹分船运输。抢滩登陆后，由于建制被打乱，又出现了有筒无弹或者有弹无筒的情况，最终致使火箭筒无法使用，只能被动挨打。共军24团先锋眼前伤亡不断增加，只能躲进海滩附近的防风草丛中，但这种笨办法收效甚微。国军的2台坦克见状便冲入共军隐秘处做蛇形碾压。斯图亚特虽然是个斗战车，但15吨的豆子压在人身上，那还是颇有些分量的。就这样，龙口正面的海滩逐渐沉寂下来。不过在坦克火力网以外的地方，战况仍旧十分焦灼。201师的防御正面过宽，碉堡间隙过大，最终被逐一攻破。战车第3连受命率第2排全部坦克和一部分步兵前往增援。行至观音亭山一带时，与向内陆突进的共军251团遭遇，双方爆发了激战。于是连长便电令杨展，要求第1排还能动的2辆坦克立刻向西点红方向攻击前进，企图切断共军退路。得令后，杨排长更换左车，把抛锚的66号坦克交由杨再坤指挥，自己亲率64、65号坦克摸黑袭进。杨展出发后不久，原本负责防守龙口右翼的201师602团因伤亡过大，准备放弃阵地向后方退却。在经过抛锚的66号坦克时，他们建议车主成员弃车一同撤退，但66号车主却认为一旦放弃坦克便会大幅丧失火力输出，故而坚持留守。最终602团被说服，将一个步兵营的兵力布置在坦克两侧，与之相互掩护。由于66号坦克无法移动，共军244团遂派出敢死队，意图凭借风骚的走位对其贴近爆破。借着夜色，他们还真就摸到了坦克的射击死角内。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副驾驶曾少林伤兵抄起冲锋枪出车射击，将爆破手逐一击毙，确保了战友的安全，但其自己却身中11发子弹，当场牺牲。最终瘸腿的66号坦克与友军坚守至天明，原本担任主攻任务的共军244团需要迅速突进的琼林和太武山，以切断金门东西两边的联系，但随着24日朝阳的升起，他们明白这一目标已经无法实现。而战车第3连其余部队也在观音亭山地区抵挡住了共军的进攻。这些轻型坦克的表现可谓是一夫当关，万夫莫开。战车第3团第1营也因此役斩获首功，被上级封为金门之雄。不过战役还没有就此结束，负责主攻金门县城的共军253团和负责助攻的251团战力保存相对完好，于25日上午攻占了古宁头半岛的北山一带，并因此建立了指挥所。不过由于退潮，其登陆船只均搁浅在沙滩，无法按原计划返回厦门接送第2攻击梯队。而国军少了202艇与南岸炮艇，于25日30左右抵达战场，随即猛烈轰击搁浅的共军船只和军队。
天刚亮，国军唯一的中型轰炸机大队便立刻起飞，加入到炸船行动中。当天上午，共军第一梯队船只全数被毁。在对岸指挥作战的共军第八萨斯师长钟贤文见此情形，气得急火攻心，晕倒在指挥所里。为了把第二梯队送上金门，共军第十兵团只得紧急收掉渡船，但25路全天只收一道能够装载四个连兵力的船只。实际上，从局外人的角度来看，战至此时，败局已经不可扭转。共军部分高层也认为，敌我兵力过于悬殊，添油战术只能增加无谓的伤亡。而总指挥叶飞却仍不死心，一方面令在龙口被打船的二四团余部向北山靠拢，一方面派出预备队二四六团的四个连乘船渡海做最后一搏。根据共军战史的说法，二四六团团长孙云秀在出发前就已经做好了必死的准备。他在遗书中特意嘱咐，让其妻子改嫁，望父母不要阻拦。其余士兵也纷纷效仿，留下个人随身物品，请部队转交给自己的亲人。次夜，这个缩水了的第二梯队强行渡海，然而由于风浪太大和国军舰船的封锁，船队被吹散，最终仅四个排登上了滩头，对战局的影响杯水车薪。二十六日的战斗仍在继续，但共军大部分士兵已经连续两周夜未进一粒米，饥渴难耐。原本他们是打算走群众路线，找老乡借粮。不过据记载，当时金门的民风颇为彪悍，国军飞机来袭时，村民都聚在附近的山头看热闹。每当炸弹投中目标，村民均大声欢呼；而每当共军被国军俘虏，皆人人喊打。这一日战斗虽仍在继续，但共军的战线却在不断的收缩。至傍晚，只剩下古宁头附近的北山一带尚存在有组织的抵抗。27日天刚亮，国军地面部队向共军最后的阵地发起总攻。66号坦克此时已经修好，随着装甲部队加入冲锋。海军舰艇侦察到古宁头北部海域，用舰炮轰击地面炮火覆盖不到的死角。空军战机也加入进来，对敌低空扫射。共军残部弹尽粮绝，只得向海岸窜逃。但由于船只被毁，最终只能集体投降。他们人越来越多，战车也出动了，你动摇了。掷弹员。到这里，战斗已经基本宣告结束。此后部分地带虽有零星战火爆发，但均不成气候。其中最夸张的是第二五三团团长徐博，他26日趁乱突围到金门东部，随后一直藏匿于神中，直到1950年1月才被俘虏。毫无疑问，古宁头战役以国军的完胜而告终，共俘虏共军5175人，毙敌3873人，自身只有2437人阵亡火势中，3700人负伤。此役共军失败的原因非常明显，天时地利人和他是一条都不沾。两栖登陆作战有两大要点，一是要能够输送足以突破敌方防线并向纵深发展的充裕力量，二是要能够尽快建立稳固的滩头阵地，但这两点他都没有做到。那么一败再败的国军又为什么会赢呢？反登陆作战在本质上为守势，但在作战行动上则必取攻势，因为只有以攻击手段才能消灭登陆之敌，达到防卫之目的。此前国军守岛皆采取守势被动迎战，而古宁头之战时国军不守缺攻，甚至以攻对攻，最终奠定胜局。岛上的战车部队更是起到了关键作用，充分发挥了机动火力优势，扼杀了共军向纵深突破的企图。从全局上看，古宁头战役的规模虽小，但历史影响却不小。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上将刘亚洲曾评价道，无金门之战便无今日之台湾。而国军方面也有古宁头大捷保全台澎金马的说法。不过客观地讲，即便当时共军打下金门，也可能在短时间内攻打台湾，船只训练武器和后勤补给都远远跟不上，即便勉强行事也定会大败。蒋介石则是在1955年丢失一江山岛后，才决定不分散兵力驻守浙江沿海岛屿，转而加强金门与马祖之防备。而中美共同防御条约的签订和美国总统艾森豪威尔保证对台军援不再断绝的承诺，才是其能够与大陆长期对抗的原因。当然，这些都是人们在事后进行的总结分析。如果我们站在1949年10月的金门滩头，或许看法又会有所不同。古宁头之战本质上是以胜利换时间，以胜利换信心，它帮助台湾熬到了韩战的爆发，熬到了美国对华政策的转变。自助者天助之，彼时如此，现在依然。最后我还有一点想说的，
战争奇书录系列已经更新了将近2年的时间，但是还从来没讲到过东亚，尤其是没讲到过与中国相关的内容。这不是因为史料不够详细，恰恰相反，各方的记载汗流从东。但是也正因为如此，解读也各有不同。这一期算是做了一个新的尝试，如果大家喜欢，请留下你的想法，今后我或许还能继续安排。